多师傅都会说，理想是一回事啊，因为你自己在家里面要做一个你觉得很棒的面包是一回事。可是如果今天你开的是一个面包店，你要以企业的思维，你要以一个经营的思维、开店的思维来思考，到底这个面包如何来推出去，那就是另外一回事。所以我想接下来我想要请这个我们老爷酒店的执行长沈方胜先生来大概来谈一下所谓他心中有特色的台湾面包是什么。谢谢李哥。刚才克襄跟小飞在谈到的问题，我觉得都很好，就是有关本土物产以及文化的这个问题。那我自己看到的有关要形成台湾面包，或者台湾的面包要接下来往下发展，我觉得有2个要去共同思考的这个问题。第一个呢是有关这个食品工业化这个全球性的议题。因为这个像台湾产的小麦或台湾的这个小农的物产，它基本上呢，这个它代价就是非常高的，而且现在使用就是没有这么好，就是刚才科长也有提到，可能做起来并不好吃，但是代价高得不得了。那这个食品工业化还有全球化的问题呢，这个严重到什么程度呢？我可以举几个例子给大家来听听看，你可能不相信的。比如说如果是在做西餐在自助餐厅工作的师傅如果你问他说这个沙拉的 dressing 你会做几种？搞不好有人跟他讲说我没有学过这个东西这样。但是问题是在学西餐这个沙拉的 dressing 不是做菜的 dressing， 已经是基本中的也许基本的。那千岛酱怎么做，可能连我都会一样。但是现在的年轻的师傅他不一定知道，因为有现成的东西，而且很便宜选择性也很多。那不要讲说French dressing 这种要花1个礼拜做出来的东西，那绝对不会有人知道怎么做的。那这个东西呢，其实同样产生在有关粉的问题那如果你在台湾一般的这个面包店，如果他有出这个，比如说意大利很具代表性的面包佛卡夏但是你如果去问这个师傅说这个叫什么面包，他不会叫做佛卡夏。师傅知道他的名字呢是这个粉的名字这样所以他不晓得里面是什么东西这样，因为是供应商给他的东西，他拿出来做了以后呢，就变成好像拖鞋一个长条形的面包，那他也不知道这个东西到底怎么来的。那这个就谈到发展的第2个问题，就是有关我们专业技职人员的这个训练的过程。因为我们专职这个人员训练的过程，我们在做糕点的这个师傅在台湾被赋予太多的任务，因为如果你是学这个糕点那又要学点心，又要学面包，那有的学校更厉害，要学中点就是呢什么都学。那什么都学的结果呢，就是说把配方记下来用什么粉发酵多久然后呢这个烤多久温度拨到几度那就好了这样。但问题是在这样子的食品全球化还有这样子的训练的环境之下，是没有办法思考未来要做什么面包的。那唯一有的思考，就像我们现在做的文创一样，都是用贴牌的方式这样，就台湾哪里有好地瓜，拿起来丢进来就是台湾的东西。那这种东西呢，是绝对我想是行不通的。那我今天讨论这个问题如果拉高到更上位的层次就是我们台湾的饮食文化未来到底要怎么走，那跟这个台湾的面包那是相关联的。那而且我们已经我觉得真的是快要来不及，因为如果你讲这个麦的文化，欧洲这个我讲就是法国、德国，属于纯粹面包的部分，不可能跟它竞争，因为那个是他们的主食他们已经站得非常稳。那如果把麦呢做成这个面条，那是 pasta， 那是意大利人已经把这个东西也站得非常稳。那在亚洲的话呢，大概日本人把拉面的这个东西已经都占据了他们的位置。那讲到我们自己的主食，如果米的文化，那讲起来更是有一点可悲的。因为米的文化呢，如果是直接米的部分，我想全世界的大部分的认知是泰国泰国的米，还有泰国的食物搭配米。那如果是米的再制品的话，是越南越南它的蓬河粉
或者是越南的这个生春卷，有关它的米的再制的部分呢，大家讲的是越南料理。在我们台湾到底要做什么样的面包，或者台湾呢，就是说在讨论这些问题怎么样来思考？我想我今天没有什么答案，但是呢，就是有一个思考的这个方向，就是呢，这个很多东西到底怎么来的？就是我刚刚提的佛卡夏，如果师傅呢知道说，哎，这个东西这个怎么来的，那进一步知道说，哦，原来这个东西后来呢有人在上面做放了 topping， 啊，放了番茄，放了 cheese， 啊，它就变成拿破仑披萨，啊，那可能师傅不晓得，啊，或者是啊，他们知道三明治怎么来的，啊，那三明治在美国，在英国，啊，在北欧有什么不一样的？我想了解这些东西哦，对于他进一步思考，就是台湾的面包接下来怎么走，我觉得非常非常的重要。那这个是我自己想的这个溯源，就是溯源了解以后，了解食材的特性，了解这个东西制作的历史以后，才有可能有融合，还有创新，就像刚刚小飞提到的一样。因为融合是我们生活、还有环境、还有物产的综合产物，就是说这个东西呢，你融合进来以后，才有思考到说，哎。在接下来创新的可能性在哪里？那面包现在在台湾的位置啊，在台湾饮食的位置，我自己觉得呢，大概在早餐和下午的两个位置一样。因为我们大部分会吃面包的时间是早餐和下午吃点心的时候啊，绝大多数人啊，那你要进一步的呢，这个哇，这个配乐不错，这个你要进一步的在面包再往下发展，你必须要了解，就是说，哎。那有什么面包可以在台湾的饮食呢进一步占据一个位置？比如说，在台湾大家中午都吃某一种制作出来的面包，那这种会是像什么呢？我想可能要举一个例子给大家听啊，大家才比较能够了解这样。那个，我想我自己觉得啊，台湾可以开像麦当劳啊、像肯德基啊这样，又可以开到全世界啊的这种连锁餐厅啊，唯一可能的机会啊，是用我们吃的。挂包这个东西，啊，我觉得是非常有机会的。那挂包这个东西呢，讲起来又很妙，因为挂包是控肉，那外面呢，这个挂包现在包的这个包子呢，它是用面粉，而不是用米这样。我在想啊，如果用米啊来做，或者米占大多数，或配其他的粉啊，应该会跟肉更吻合我们的胃，啊。那我再讲一个更极端一点的啊，就是说，如果啊，你说这个那个。如果挂包这个东西呢，如果它是米，那我如果来做一个东西呢，是里面是红烧肉，然后呢包着其他的配料，外面呢是米，米的外面呢再包润饼的皮，把它卷起来这样，啊，这可能可以跟那个墨西哥的 tortilla 可以拼一下，就是说你要做出一个跟你生活文化有关，让你在地人可以接受，用到在地的物产的东西。那慢慢的，这个东西在你的地方发挥出来以后，它才会在世界上啊有一个未来的位置。我觉得就是说这整个思考的过程非常非常的重要。那以企业的角度来看，就是说这个东西做出来以后，就是说，哎，它要很容易能够推广，我可以开很多的店，就是也许那个王品啊，再开新的店，可能不应该开那个卖咖啡啊，或者卖火锅，应该卖那个挂包才对啊。那如果他不开的话，再过几年我们饭店开好了以后啊，我们自己我也来开哈。啊，那这个大概是我对这几个问题大概的想法。那我最后啊，给大家一点点这个好玩的。我前几天这个碰到这个好时机啊，跟小薇他们有关系，也是在做这个食材的上下游连接的。他们呢做这个黑豆蛋糕，用台湾产的黑豆，然后呢它在发酵，它不放苏打粉。他自己去想了一个，他应该不算商业机密，因为他刚开场有讲过，他用这个东石那边啊产的有机的鸡，就是用好的培养方式做出来的鸡蛋的蛋壳，来磨粉，再放醋酸来发酵黑豆，哦，你想想看这种东西，它完全就是很有台湾特色，那这个就是一个很好的思考的那个方向啊，那或者是下次可能有人可以做咸豆浆蛋糕。搞不好也蛮厉害的这样，好，那以上是我跟大家的分享，谢谢。谢谢执行长非常精彩的分享哈。我其实刚刚听到执行长您在讲这个 focaccia 的时候，我是
笑出来。怎么说呢？因为其实就我了解哦 ，Focaccia 台湾我觉得应该很少的面包师傅能够把它讲清楚的原因是Focaccia 其实最具知名度的理论上应该是意大利的这个热那亚genoa 那边。可是其实 Focaccia 这一个面包在全意大利各个地区都有，它是一个很难去定论的就比如西西里也有 Focaccia 西西里上面巴西里卡塔也有 Focaccia。那我们经常会看到那有些是日本人自己做出来的所以它是日系的 Focaccia。所以我会觉得说，执行长刚刚讲到在地的关联性，这是一个在地的文化，这是很有趣的。其实我会觉得说，当这个面包它跟饮食文化来做一个深度的结合的时候，其实你是可以透过食物去做旅行的。那透过食物的，不论是外观还是它的这个我们食物要表现出来的文化，你会发觉生活是很有趣的一件事情。